Hello，各位弯桃频道的朋友们好，我是想先简单科普一下今天的主题哦，也就是蜂巢。那其实大家知道蜜蜂会利用它的自身分泌的蜂蜡来筑巢，那蜂蜡的来源当然就是从蜂蜜转化成它身上的这个腺体去分泌的蜡。那用这个蜡去筑成的巢有这个许多的优点哦，抗菌啦。再加上它结构稳固啦，等等的哦。今天我找到2个就是我生活中无意间收集来的蜂巢，它其实看起来不太像蜂蜡去做成的哦。那后来我去查了资料，发现它竟然是这个长角蜂去做出来的巢。那特别是他们长角蜂，它们是用这个植物纤维去混合自己的唾液去筑成的这个巢，所以不同的植物纤维在它们的蜂巢上面会呈现不同的色泽，其实有点像是盘泥条在陶艺上面这个技巧一圈一圈的，他们去把这个巢室去做出来。那不知道什么原因，他们弃巢而去了，所以多年来我收集到了一大一小。2个长角蜂的蜂巢，今天我想试着把它们拿来做成陶艺品来看看哦。好啦，那接着就是实际的演示。好，那这次又先从自制工具开始讲起哦。那目前画面上我正在做的是一个像莲蓬头一样的结构，瓶子其实就找一些宽口的有瓶盖的瓶子就可以了。这是一个我多年喝同一家豆浆的豆浆瓶，还蛮好用。那像这样一边搓，其实还蛮疗愈的。好，那演示一下就是装了水之后它是怎么样出水的。透过这个软的瓶身就可以直接挤出像水啦釉药或是化妆土都可以用这个工具。好，那这就是长角蜂的蜂巢哦。我们看它的结构可以发现有点透光。好，那这就是用主要是木屑木质的纤维去做出来的。你可以看到这个一圈一圈它长大的这个样子的确是一个很特殊的建筑构造。好，那我使用的是用瓷土浆。好，那这个瓷土浆呢，我用的是美国土的415这一个号数的土，它本身还算适合用来做注浆土那在主要是粘性上不是那么的粘那还有在收缩率也不会太高，所以我觉得用它来这一次淋浆上去比较容易把蜂巢的外形做比较好的保存。那用这个工具的确就是比较好控制整个瓷浆的流量那当然过程当中遇到的困难就是现在看到的泥浆会卡在蜂巢的这个6角洞穴里面好，那我当然也尽量去避免掉这个部分就是用工具然后慢慢再把多余的瓷土浆让它慢慢的排出来。还有第2个比较小的，这个就做的比较成功因为有前一个变形的这个经验所以这个我就更小心的去处理你这样几乎都是一滴一滴的慢慢滴进去
然后再用这个工具的背面去把多余的泥浆排出。最后呢，是让它站立的把外层的这一层壳，慢慢的再用笔把它涂上去。那接着就准备做晾干的部分。说到这2个蜂巢的由来呢，大的是我在路边捡的，就有一天我去买饮料的时候，看到有一个东西在路边滚那我就凑近一看，发现竟然是一个又大又完整的蜂巢，我就赶快找个塑胶袋把它捡回来。那小的这个呢是有天清晨我被吵醒夏天吧，那我发现我的冷气的窗型冷气的那个位置一直有一个咚咚咚咚的声音结果开窗从旁边一看，哇，竟然是一只长脚蜂它拼命的在用嘴巴在啄那个窗型冷气的旁边的固定的木板。那已经有一个小小的蜂巢的雏形在上面，我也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可以一夜之间就突然长出这个东西，或许是之前他们在建筑的时候我刚好不在家，所以还蛮特别的。我就把它赶走之后，这个小巢我就把它收编进来。那这次就是借有这个频道的关系想说把它做成一个陶艺作品。好，那现在变成这个有点带橘色白橘的这个颜色，淡橘色，它是速烧过后850度。那850度之后，其实里面的基本上碳基的这些东西呢，杂质都已经被烧掉了，留下的基本就只剩瓷土了，还有这个木灰的这个部分。那木灰通常就是些许的一些钙矽镁这些东西啦。那整个重量就变得非常的轻，也非常的脆弱。那可以看到在前面影片中有一些底部尾部的部分，它在干燥过程就已经裂掉了。好，那接着呢就是上釉还有釉烧的这个环节这一次使用的釉药呢是青瓷，青瓷是中国古代传统一个很有名的釉那它主要是靠着微量的铁去做发色那在这个还原的气氛之下呢，它会烧成青蓝色、蓝绿色这样子的色彩，它又带一点湿透的这个光泽。湿透的光泽呢，主要是因为釉层中它会上得很厚而且还会在里面呢留下许多这个小气泡，那这小气泡呢就会影响这个光线的折射啦。好，那我们最后烧出来大概我烧的是1250度，可以看到这个蜂巢已经完全变成一个陶艺品了。当然我们看一下这个后面，哇，它其实里面的结构你可以看到当初瓷土浸润的程度到后面，还有右边呢是60倍的一个放大的效果，你可以看到青瓷有点粘黏在这个蜂巢表面的这种感觉。那越厚的地方呢，就是会越有一种特殊的温润的质感。好，这一期的影片内容大致上呢就到这边。那我为什么会有这个灵感来做这个作品主要是因为以前我有个学长，他在北医大的山上捏陶，那捏一捏呢，附近的土蜂就会飞过来把他的土叼走。那叼走以后去做成了他们自己的蜂巢，这是反其道而行把他们的蜂巢拿来变成陶艺作品。我是觉得未来呢可能会有更多相关的一些把自然物转成陶艺品的这个企划，会蛮有趣的。最后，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不吝按赞、订阅或分享如果有不同的想法，也可以留言与我分享。最后片尾就偷渡一点我以前的旧作品
都是一些雕作品，那个时候就已经在做一些和结构啦、蜂巢相关的一些创作了。好啦，这边是玩桃 TC Studio，我们下回见，拜拜。